天想请教一个启动的问题，就是说青少年训练过程中我们怎么教小孩启动比较好。嗯，这个启动我也是这个带队员啊，应该是分那么两种启动啊。怎么两种呢？一关键看对方在什么位置打球，应该是啊，就是是后场是往前打，打了分这么两部分，是对手是在后场的高脚上还是往前的锁骨腿，明白没事啊？哎，咱先这个防后场呢，高脚上呢，咱先从站位来说起啊。一个是两个脚要分开一下，两个脚要分开一下，和肩同宽或宽一点，比肩宽一下。再一个呢是要身体正面对着击球的对手，对方。哎，这时候呢，膝关节弯曲，汗血受在里面是要受在里面啊，受在里面。这就在对方击球那一瞬间，身体要做一个起伏，哎，要做一个起伏，然后再出去，哎，然后做个起伏，哎，往那走出去，对不对？是这个起伏呢，也可以通常的作为一个就叫小跳或者怎么着啊，但不是绝对的跳，是为了身体的起伏来把这个力量来借这个力，让启动会更快、更有效的接球，最快的速度去接球去。嗯，是，哎，你发个球出去，然后站着，你放一大球，哎，起，出去，哎，起，出去，借这个力，起，就像弹簧一样的，对吧？受进去，弹出去，受进去，弹出去，对不对？你看，包括有好多后退的步伐也是一样，我一跳完球以后我退回去，哎，对方一大球，哎，起，出去，对不对？我一跳完大球，哎，起，出去，哎，这一下你不要理解成跳，这个跳是这样的，是。它是一个身体受在里面的身体中心的一个起伏，哎，也可以，哎，停，出去，哎，停，出去，嗯，没事，是为了更好的借这个力量，更快的速度出去，哎，这是防对方的，等于是防对方的后场的高脚上的球，应该是这么做的。抖音。